哇啊，好热啊！为了把电机里面的铜线变成铜砖，我制作了一个熔炉。但是在上一次测试的时候，因为喷枪的火力过猛，产生了明火，没有达到熔炉的效果，所以失败了。那有非常多的热心网友在评论区为我出谋划策，所以今天就来对它进行一个改造。出现明火的原因很简单啊，就是氧气不够，所以就有网友提出了往里面通氧气啊。这个氧气我也不是没有，我这瓶子里面装的是纯氧，但是纯氧这可不是开玩笑的啊。考虑到安全性，还是决定放弃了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没有专业的团队，我也没有丰富的经验，我还真把握不住把这个纯氧通到我那个炉子里面，我自己都不知道会发生什么，这条路还是放弃了。再说了，网上卖的那些熔金炉，它也是不通氧气的，照样可以把金属融化，所以我又买了一个小喷枪，这个喷枪的口径是30的，我上一个用的是50的，这个30是我能买到的最小的喷枪了。氧气不足，那就减小喷枪，也相当于变相的去增加氧气了。现在来试一下它的效果。